我们先来讲讲这个明治维新。嗯，这个日本在这个我们叫做幕府德川幕府这末期的时候哈、啊，他们已经意识到了这个整个国家的危机哈、啊。嗯。那么就搞了一个维新运动，所谓的维新运动哈、啊，我们中国也搞一个哈、啊，这个有时间我们再说哈、啊。嗯。搞这个维新运动的时候呢，最主要是把西方的文明、制度、科学、技术引进来日本。嗯。但是你们要注意一点哈，他把这个西方最先进的这个什么文明制度等等啊引进来的同时哈，他绝对不会把自己的这个日本文化丢掉。嗯，虽然这个日本文化也是从我们中国过来的，这个中华圈里面过来的哈，所以我们这个日本这边是叫这个和魂洋才，和就是日本的意思，大和民族嘛，魂就是灵魂嘛，洋就是西洋，这才就是才华，也就是他们的这个科学制度这个技术啊等等，所以日本在这个他们觉得这个整个国家要挽救的话，必须要有这个西洋的东西进来，最先进的这个科技，最先进的这个理念是吧？对对对对，但是绝对把自己的这个文化要保留。嗯，所以你看这个英国的这个去年，去年有一个人拿了诺贝尔奖，这个文学奖。嗯，这个诺贝尔文学奖是一个英国人，是英国国籍的人，听清楚。但是你看到他的名字是日本人的名字，日本人的名字，也就是说一个日本人跑去英国了，从小在那边长大，成为了英国人，拿了英国国籍，受的都是英文教育什么的呢，但是他的父亲绝对没给他改名字，他自己也没改名字，他就石黑一雄。但我们这个中国的百日维新这个维新运动就不是这样子了。我们中国的思想呢，就是我们中国是最伟大的、最厉害的，为什么要去学西洋呢？所以他们搞这个维新运动的时候，这个因为没有一个健康或者是一个健全的一个思维方式，所以搞了100天。当然有这个袁世凯啊、慈禧太后的这个来打搅了，所以搞了103天嘛，所以我们才叫做这个百日维新嘛。但日本就成功了啊，我们就没成功，失败了，因为我们有那个骄傲啊，有那个。也就是胡适或者是鲁迅他们讲的丑陋的中国人、是是是，但我也曾经听说在那个五四期间呢、也曾经有过一段日子要废掉这个春节废掉这个、这个农历新年。 OK、对的，在这个维新这个运动明治维新的时候，就是1868年的时候、其实还有一个小插曲哈、为什么要这个过农历新年呢？这个把农历新年废掉过阳历呢？跟当时的财政，其实那时这个德川幕府这个末期的时候啊，这个就已经很不行了。但明治，这个德川幕府完了以后，就是明治的新政府开始了。那时候他们的这个财政出了一点问题。你知道这个闰月的时候啊，今年刚好是有闰月嘛，就多一个月是吧？是不是这回也是有吗？好像是，因为闰月的时候我才能回来马来西亚，基本上因为比较迟过年嘛。你这个太早过年的话，我就不能回来哈。那么你这个闰月的时候就是有13个月。13个月的话，你政府就要给13个月的这个工资给公务员，你这个如果是在闰月的时候把这个改成阳历的话，你就是13个月就变成12个月了，12个月就是可以省回来一个月。在这个程度上哈，也算是帮到了这个财政危机一点。是的，但那个时候有个说法叫做脱亚入欧。有没有这个脱亚？有。刚才讲的就是这个明治维新的时候，最主要就是这个脱亚入欧。所谓脱亚入欧啊，你要从什么观点哈？不是从文化的观点哈，是从这个就是个科学技术、文明制度的制度啊，制度。所以到了这个明治维新以后哈，这基本上就不是武士掌政了哈，主要就是说搞内阁，就像现在的内阁制，有这个首相啊，第一代的首相就是伊藤博文。伊藤博文，对，这伊藤博文。文呢？后来也到了这个韩国，那个去给他们干涉他们的内政什么的。后来他也在韩国被打死，被打死的。这伊藤博文也到过，本来要到中国来帮助我们中国这个搞这个维新运动，因为他在日本搞成功嘛，是不是？那个康有为、梁启超他们等人这个开头的这个维新运动，本来要请这个伊藤博文来做顾问。这个后来这个可能是袁世凯在
通风报信吧，慈禧太后知道的时候啊，就非常的反对哈，马上就本来他蛮支持的哈，后来就反对了，啊，把光绪皇帝也抓起来了，软禁了，把所有的这个搞维新运动的人都赶尽杀绝。似乎是要这个学习先进啊，学习西方啊，在中国是一个不太容易的事情，但是日本人为什么就会比较容易就接受了。是的，其实日本啊不是完全那么顺利的，日本也有这个经过很多斗争的，在日本也有这个我们叫做攘夷，你们知道夷吗？夷狄，夷狄的夷就是外国人，外国人，夷族，就是那个是什么挑手旁一个让啊，我们说我让你，你让我，这个让，但是它是一个挑手旁，那个怎么念呢？叫让夷族，就是把外国人赶走，赶走啊，所以他们当时一派的人就是要引进西洋的东西，一派的人就是要把西洋赶走，赶走，尤其在明治开始之前的时候，那为什么最终他做到了这个就是向西洋学习的这么一个主导的思想？还有一个哈，就是跟他们的这个我们叫做日美清和条约有关，也就是说这个日本本来是锁国的，你知道吗？在这个德川家康的孙子德川家光的时代，第三代将军哈，开始把外国人都全部赶走，因为第一他们也不允许这个传这个基督教，基本上只有在长崎这个地方哈，可以允许中国人跟荷兰人过来这个做生意，在一个去限制他们在一个地方哈。那么到了这个明治时代这个之前哈，就是德川幕府最后的这个时代，这几年当中哈，就来了这个美国就派船来了，那个我们叫做黑船，为什么派船来呢？他们的船是有大炮的哈，要逼你开国，就是要炸你，要逼你打开，跟我们中国一样，这个什么虎门啊，还是什么哪里，那么为什么要这样子呢？因为这个日本呢，因为他们已经持续了这个200年以上的这个锁国政策哈，他们锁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美国在这个18、19世纪的时候哈，不是常常有这个捕鱼吗？还是什么？这个或者捕这个鲸鱼啊等等的，他们会漂流，就是船破了或者是遇到风浪，漂流到日本这个海岸，因为其实日本跟美国哈就是相隔了一个太平洋，漂这个太平洋漂过来就是日本嘛，你这个作为日本，你应该从人道立场也是不是要救人呢？但是他们不救啊，他们说我们国家是不干这种事情，有外国人来还是有外面的人来，我们都必须赶走，你们不能进来。甚至是有日本人，他们也不救，也不救。所以美国就说从人道立场来说，你们这个是不对的。对对，当然了，美国都是很聪明的，他们这口里说是什么从人道立场啊，主要就是说可能他们就是想要拿到第一手的这个贸易权吧，是，就是跟日本人做生意啊等等的，所以后来就派了这个我们叫做 Perry 就是这个船长的这个名字哈，这个船呢就是叫黑船，他们还有大炮，所以现在你们有机会到东京去旅游的话哈，有个地方叫台场，很有名的，那个台场是为什么叫台场呢？就是放大炮的台，大炮台的场地，当然现在那个大炮已经没有了，